当我看着眼前这位纽西兰救援队长满脸不屑的表情时，心里其实已经预料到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了。这家伙刚刚竟然当着所有人的面说，你们台湾的山岳救援技术还停留在20年前吧？这种水准也敢叫专业救援？我们在阿尔卑斯山脉和南阿尔卑斯山的救援经验比你们丰富太多了。天啊！我当时整个人都傻眼了，现场的气氛瞬间变得超级尴尬。但是我们台湾的高山向导老陈只是淡淡的笑了笑，什么话也没说，继续默默地整理着他那些看起来有些老旧的救援装备。这位在台湾山界被誉为雪山之王的资深向导，面对这种赤裸裸的质疑居然能够如此淡定，我真的佩服得五体投地。要知道，老陈在台湾高山救援界可是个传奇人物，他从20岁开始就在台湾各大山脉进行救援工作，至今已经有25年的丰富经验了。从玉山到雪山，从合欢群峰到中央山脉，几乎台湾每一座重要的高山都留下了他的足迹。他参与过的大大小小救援行动超过300次，成功救援的人数更是达到了惊人的800多人。但是这些外国专家显然不知道老陈的厉害，他们只看到了台湾这个小岛，就认为我们的救援技术一定很落后。更让人生气的是，他们还不断地炫耀着自己那些价值数十万台币的高科技救援装备，言语间充满了对台湾本土救援技术的轻视和不屑。事情是这样开始的，那天我们正在玉山主峰附近进行例行的登山安全检查，突然接到紧急通报，说有一支来自纽西兰的专业救援队在合欢山区域遭遇严重的暴风雪，整个队伍被困在海拔3500公尺的高度，情况十分危急。气象局发布的数据显示，现场的风速已经达到每小时80公里，气温骤降到零下12度，而且这种恶劣天气还将持续至少24小时。这支纽西兰救援队原本是来台湾进行高山救援技术交流的，他们带着最先进的 GPS 定位系统、卫星通讯设备、碳纤维救援担架、专业保温装备，还有那些看起来就超级昂贵的登山装备。他们满怀自信地认为，以他们在阿尔卑斯山脉累积的丰富经验，台湾的高山救援对他们来说根本就是小菜一碟，甚至还计划要给台湾的救援人员上几堂专业课程。没想到台湾的高山气候变化如此剧烈，合欢山区的天气本来就以变化莫测著称，加上最近正值寒流南下的季节，气候条件更是复杂多变。一场突如其来的暴风雪就把这些自信满满的专业救援人员给困住了。他们的高科技装备在台湾特殊的地形和气候条件下，似乎也没有发挥出预期的效果。当时的情况真的是超级紧急。根据气象局最新发布的天气预报，这场暴风雪不仅强度大，持续时间也会很长。更可怕的是，合欢山区的地形复杂，有很多断崖和峡谷，在能见度极低的暴风雪中，稍有不慎就可能发生坠崖的悲剧。而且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被困人员面临的失温风险也在急剧增加。救援指挥部紧急召开了作战会议，所有的资深救援人员都参与了讨论。会议室里的气氛非常沉重，大家都意识到这次救援行动的艰难程度前所未有。指挥部的主任看着最新的气象资料，眉头紧锁地说，现在的天气条件实在太恶劣了，风速这么大，能见度几乎为零，贸然行动的话风险极高。副主任也表达了同样的担忧。是啊，而且合欢山区的地形我们都很熟悉，那里有好几处非常危险的路段，平时天气好的时候都需要格外小心，现在在这种暴风雪中更是危险重重。其他几位资深救援人员也纷纷发表意见，有的建议等天气稍微好转再行动，有的建议先派遣小队进行侦查，大家的意见并不统一。就在这种僵持不下的时候，老陈突然站了起来，各位前辈，我觉得我们不能再等下去了。老陈的声音虽然不大，但却充满了坚定，每拖延1分钟，被困人员的生存几率就减少1分。山上的情况瞬息万变，现在不去，可能就永远没机会了。指挥部主任看着老陈，有些担忧地说，小陈，你的救援经验我们都很清楚，但是这次的情况真的太危险了，你有把握在这种天气条件下成功完成救援吗？老陈点点头，
眼神中透露出无比的自信。我在合欢山区工作了15年，对那里的每一条路径、每一个地标都了如指掌。虽然天气恶劣，但只要小心谨慎，按照正确的路线行进，还是有很大成功机会的。可是装备方面怎么办？我们的装备跟人家外国专业队伍比起来还是有差距的。一位年轻的救援员担忧地问道。老陈淡淡地笑了，装备固然重要，但更重要的是对地形的熟悉程度和丰富的实战经验。我相信凭借我们对台湾高山的了解，一定能够成功完成这次救援任务。就这样，在所有人都认为几乎不可能成功的情况下，老陈毅然决然地接下了这个艰巨的救援任务。他开始仔细检查每一件救援装备，虽然这些装备看起来都有些年份了，但每一件都被保养得非常好，显然是经过无数次实战检验的可靠装备。老陈一边整理装备一边跟我们说，你们看，这条登山绳虽然看起来有些旧，但它跟了我8年了，经历过大大小小上百次救援行动，从来没有出过任何问题。这种老装备虽然不如那些高科技产品看起来炫酷，但胜在稳定可靠。他拿起一个看起来很普通的指北针继续说，这个指北针是我师父传给我的，已经有30年历史了。在 GPS 信号不稳定的高山环境中，这种传统装备反而更加可靠。山不会因为你的装备有多先进就对你特别温柔，关键还是要靠经验和技巧。看着老陈如此专业和自信的准备工作，我心中的敬佩之情油然而生。这就是我们台湾本土救援专家的风范，不张扬，不炫耀，但每一个细节都透露着深厚的专业功底。准备工作完成后，老陈带着我们4个助手踏上了救援之路。刚一出门，猛烈的寒风就迎面扑来，夹杂着密集的雪花，打在脸上像刀割一样痛。我不禁感叹，在这种天气条件下进行救援，确实需要极大的勇气和高超的技能。大家都检查一下装备，确保没有遗漏。老陈在风雪中大声提醒着，这次救援的难度很高，每个人都要做好充分的准备。我们按照老陈的指示，仔细检查了保温衣物、登山绳索、冰爪、头灯、紧急医疗包等各种必需品。虽然这些装备看起来都不是最新款的，但每一件都经过老陈精心挑选和调试，确保在极端环境下能够发挥最佳效果。出发前，老陈特别强调了这次行动的注意事项。合欢山区的地形复杂，加上现在能见度极低，我们必须严格按照既定路线行进，任何人都不能擅自脱离队伍。如果遇到紧急情况，立刻通过对讲机联系，大家要互相照应。登山的过程简直就是地狱级别的挑战，暴风雪的威力比我们预想的还要猛烈，每走一步都要用尽全身的力气对抗强风。雪花打在护目镜上，很快就结成了冰霜，严重影响视线。脚下的积雪深度超过膝盖，每一步都要小心翼翼，生怕踩空滑倒。更可怕的是，强烈的风声几乎掩盖了所有其他声音，队员之间的交流变得异常困难。我们只能通过手势和对讲机进行必要的沟通，但对讲机的信号也因为恶劣天气而变得断断续续。跟紧我，千万不要脱离队伍。老陈的声音通过对讲机传来，虽然有些模糊，但能感受到他语气中的坚定。我们每个人都用专业的登山绳相连，形成一条生命线。在这种极端恶劣的环境下，任何一个人的失误都可能导致整个队伍的灾难。老陈走在最前面，每一步都要用登山杖仔细探测着积雪的深度和地形的变化，确保后面的队员能够安全跟上。经过2个小时的艰难跋涉，我们来到了第一个休息点。这是一个相对避风的岩石下方，老陈示意大家停下来稍作休息，补充一些热量和水分。大家都还好吧？老陈关切地询问每个队员的状况，还撑得住。虽然大家都累得够呛，但士气依然很高。老陈拿出保温瓶，给每个人倒了一杯热茶。现在我们已经完成了大约1/3的路程，接下来的路段会更加困难，大家一定要保持体力，注意保暖。喝着热腾腾的茶水，感受着老陈的细心关怀，我心中不禁感慨，这就是我们台湾救援人员的专业素养，不仅技术过硬，
更有着对队友和被救人员的深切关爱。短暂休息后，我们继续向目标地点进发。随着海拔的不断升高，气温变得更加寒冷，风速也进一步加大。在这种极端环境下，每个人的体能都在急剧消耗，但老陈始终保持着稳定的节奏，带领着我们稳步前进。就在我们爬上一个陡坡时，意外发生了。由于积雪过深，其中一名队员突然踩空，整个人开始向下滑坠。千钧一发之际，老陈迅速做出反应，用登山杖勾住了滑坠队员的背包，同时大喊：所有人立刻做冰爪制动。我们按照平时训练的动作，迅速用冰爪抓住雪面，形成制动点。老陈凭借着丰富的救援经验和过人的反应速度，成功阻止了一场可能的严重事故。谢谢老陈，要不是你反应快，我就完蛋了。被救的队员惊魂未定地说道。老陈拍拍他的肩膀，在山上，我们就是一个整体，任何人都不能掉队。这种情况下更要相互帮助，相互扶持。经过4个半小时的艰难跋涉，我们终于到达了纽西兰救援队被困的区域。远远地，我们看到几个帐篷在暴风雪中摇摇欲坠，橙色的帐篷在白茫茫的雪地中显得格外醒目，但也显得格外脆弱。有人吗？我们是台湾的救援队。老陈扯着嗓子喊道，声音在狂风中显得有些微弱。帐篷里传来微弱但充满希望的回应声：救命！我们在这里，队长受伤了，情况很严重，我们赶紧冲过去。老陈第一个掀开帐篷，里面的情况让人触目惊心。那个之前还在嘲笑台湾救援技术的纽西兰队长，此刻正躺在睡袋里，脸色苍白如纸，整个人都在不停地发抖。他的额头上有明显的伤口，已经用纱布简单包扎过，但还在渗着血。据他的队友介绍，队长在暴风雪刚开始时试图寻找更好的避风位置，结果在能见度极低的情况下不慎滑倒，头部撞到了锐利的岩石上。经过简单的检查，队友们判断他可能有轻微的脑震荡，加上长时间在低温环境中，已经出现了严重的失温症状。其他队员的情况也不容乐观，有2个人出现了不同程度的冻伤，手指和脚趾都失去了知觉。还有一个年轻的女队员因为长时间的恐惧和寒冷，精神状态极不稳定，不时发出呓语般的喃喃自语。让我震惊的是，这些外国救援专家带来的那些高科技装备，在台湾高山的极端天气条件下，似乎并没有发挥出应有的作用。他们的 GPS 设备因为信号微弱而无法准确定位，卫星通讯设备也因为暴风雪而失去了联系，就连那些看起来很先进的保温装备，在台湾高山特有的湿冷气候中也显得力不从心。老陈立刻展现出他专业救援人员的本色，他首先对每个伤患进行了详细的医疗评估，检查了队长的瞳孔反应和意识状态，确定了脑震荡的程度不会立即威胁生命，但必须尽快下山接受更专业的医疗救治。然后他又仔细检查了其他队员的冻伤情况，并给出了相应的紧急处理方案。队长的情况确实比较严重，除了头部外伤，失温症状也很明显。老陈冷静地分析着当前的状况，其他几位队员虽然没有生命危险，但冻伤需要及时处理，否则可能造成永久性损伤。纽西兰的副队长用震惊和感激的眼神看着老陈，您的医疗知识这么专业，这些诊断和我们队里的医疗专家判断完全一致。老陈一边继续检查一边说，在台湾做高山救援，医疗知识是必备技能，很多时候我们要在没有专业医生的情况下进行紧急救治，所以每个救援人员都必须掌握基本的医疗技能。接下来，老陈展现出了让所有外国专家都目瞪口呆的专业救援技能。他从背包中拿出一些看起来很普通的药品和医疗器械，开始对伤患进行更详细的治疗。首先，他用专业的方法重新处理了队长的头部伤口，动作熟练而轻柔，显然是有着丰富的野外医疗经验。然后他拿出一些台湾本土制作的草药制品，给冻伤的队员进行局部治疗。这是什么药？看起来效果很好。一个纽西兰队员好奇地问道。老陈微笑着回答，这是台湾高山地区特有的一种草药制成的冻伤药膏，我们当地的原住民部落传承了数百年的传统秘方。
在治疗高山冻伤方面，效果比很多现代药品还要好。更让人惊讶的是，老陈还从背包中拿出了一个看起来很朴素的保温装置。这个装置看起来就像是用普通材料自制的，但使用效果却出奇的好。这个保温器是我根据多年的救援经验自己设计制作的。老陈一边操作一边解释，它能够在极端寒冷的环境中提供持续稳定的热量，而且重量轻，携带方便，非常适合高山救援使用。纽西兰的队员们看着这些看似简单但效果显著的本土装备，眼中满是惊叹和佩服。他们开始意识到，真正的救援技术不在于装备有多先进，而在于是否实用，是否适合当地的环境条件。经过1个小时的紧急治疗，被困队员的情况有了明显好转，队长的意识变得更加清晰，冻伤队员的疼痛也得到了有效缓解。但老陈知道，真正的挑战还在后面。现在的情况是，暴风雪还要持续至少12个小时，而且强度可能会进一步加大。老陈严肃地对所有人说，我们必须想办法在天气更恶化之前把所有人安全撤离到山下。纽西兰的副队长听到这个决定，脸上写满了不敢置信。在这种天气条件下下山，这根本就是不可能的任务。我们应该等待天气好转，或者等待直升机救援。老陈摇摇头，耐心地解释，直升机在这种天气条件下无法起飞，而且根据气象预报，这场暴风雪会持续很长时间。队长的伤势不能拖延，其他人的体力也在不断消耗，继续等下去只会让情况变得更加危险。可是下山的路这么危险，万一出现意外怎么办？另一个纽西兰队员担忧地问道。老陈的眼神变得更加坚定，确实很危险，但这是唯一的选择。我对这片山域非常熟悉，只要按照正确的路线，小心谨慎的行进，是可以安全下山的。就在这个时候，老陈开始展现他在台湾高山救援领域积累了20多年的真正实力。他开始制定一个详细而周密的撤退计划，每一个细节都经过深思熟虑。我们要分批撤退，首先把伤势最重的队长和状况最不好的队员先送下去。老陈一边说着，一边开始组装一个特殊的救援装置，然后我再回来接其他人。我看着老陈熟练地在狭小的帐篷里组装救援设备，每一个动作都精准无误。这套救援技巧明显是他在台湾复杂多变的高山环境中摸索出来的，既实用又安全，完全适应台湾高山的特殊地形和气候条件。老陈拿出几根看起来很普通的铝合金管材，开始组装一个折叠式担架。这个担架的设计非常巧妙，不仅重量轻，而且结构稳固，更重要的是它能够适应各种复杂地形的需要。这个担架是我根据台湾高山救援的实际需要自己设计的。老陈一边组装一边介绍，台湾的山地地形复杂，既有陡峭的岩壁，也有茂密的森林，普通的救援担架往往不太适用。这个担架可以在各种地形中灵活使用，而且组装简单，携带方便。纽西兰的队员们看着老陈的操作，从最初的怀疑逐渐转为专注的观察和学习。他们发现，老陈使用的每一项技巧虽然看起来朴实无华，但都蕴含着深厚的实战经验和创新智慧。这种担架设计我们在救援学院从来没见过。一个年轻的纽西兰救援员惊叹道，看起来简单，但功能性很强。老陈谦逊地笑了笑，台湾的高山环境和其他地方确实不太一样，我们必须因地制宜，发展出适合我们这里特殊条件的救援技术和装备。担架组装完毕后，老陈开始展示更加高超的绳索技巧。他利用现场的地形条件，在几块大岩石之间架设了一个复杂的滑轮系统。这个系统看起来并不复杂，但设计非常巧妙，能够让救援人员用较小的力气完成较重伤患的运送工作。更让人惊叹的是，老陈在架设这个系统时，每一个固定点的选择都经过仔细的计算和测试。他用手触摸岩石的纹理，判断岩石的坚固程度，用小锤轻敲岩面，听声音来判断内部结构，甚至还用鼻子嗅闻岩石缝隙，判断是否有水分渗透导致的松动。哇，这种岩石检测技巧太神奇了！纽西兰的副队长完全被老陈的专业技能征服了。您是怎么学会这些技巧的？
老陈一边继续工作一边回答，这些都是在实战中慢慢积累的经验。台湾的岩石成分复杂，气候湿润，岩石的稳定性变化很大，做救援工作，生命安全是第一位的，每一个固定点都必须绝对可靠，所以这些检测技巧就显得特别重要了。系统架设完毕后，老陈开始进行最后的安全检查，他亲自测试每一个环节，确保整个系统能够承受足够的重量和压力。然后他详细向助手们说明操作要点，确保每个人都清楚自己的职责和注意事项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开始第一批撤退，老陈对所有人说道。队长伤势最重，必须优先送下山，大家都要严格按照我的指挥行动，任何人发现异常情况都要立刻报告。救援行动正式开始了。老陈用他精心制作的担架把受伤的队长固定好，然后开始了那场让所有人永生难忘的高山救援行动。在暴风雪中运送伤患简直就是一场噩梦般的考验，每一步都充满了危险，稍有不慎就可能滑入深谷。但是老陈就像是山中的精灵一样，总能在最恶劣的条件下找到最安全的路径。所有人注意，前面有一段比较陡的下坡路，大家一定要小心。老陈的声音通过对讲机清晰地传达给每个队员。我们小心翼翼地跟着老陈的脚步前进，他在前面探路，我们在后面控制担架的下降速度。在这种能见度极低的环境中，完全靠老陈对地形的熟悉和丰富的救援经验来导航。最让人佩服的是老陈的体力和意志力，他不仅要背着沉重的救援装备，还要时刻关注伤患的状况，同时还要为整个队伍探路和指挥。但他从来没有表现出一丝疲惫或者抱怨，始终保持着高度的专注和责任心。经过3个小时的艰辛跋涉，我们遇到了第一个真正的挑战。前方出现了一处大约15公尺高的陡峭岩壁，在正常情况下可以绕道而行，但现在暴风雪阻挡了视线，找不到安全的绕行路线。看来我们必须从这里下降了。老陈仔细观察着地形，大家准备绳降装备。纽西兰的队员们看着这面几乎垂直的岩壁，心中充满了恐惧。在这种天气条件下绳降，这太危险了。但老陈已经开始行动了，他利用自己带来的专业绳索，在岩壁上找到了几个可靠的固定点，然后他展现出了让所有人叹为观止的绳索技巧。只见老陈动作流畅地设置好绳索系统，然后亲自第一个下降，为后面的队员探明安全路径。他在岩壁上的动作就像舞蹈一样优美，每一个支撑点的选择都恰到好处，整个下降过程稳定而安全，太不可思议了。纽西兰的副队长在对讲机里惊叹，这种绳降技巧简直是艺术品。老陈在下面为担架设置好接应装置后，开始指挥伤患的下降。这个过程需要极高的技术含量和团队配合，稍有差错就可能造成严重后果。但在老陈的精心指挥下，整个过程进行得非常顺利。就这样，我们克服了一个又一个困难，在暴风雪中艰难前行。每当队伍遇到看似无法通过的险要地形时，老陈总是能够凭借他对台湾高山的深度了解，找到巧妙的解决方案。经过6个小时的艰辛跋涉，我们终于把第一批人员安全送到了山下的救护站。当医护人员接过担架时，纽西兰队长虽然意识还不是很清楚，但生命体征已经稳定了很多。医生检查后表示，如果再晚几个小时送到医院，后果可能不堪设想。您真是我们的救命恩人。纽西兰队长的妻子通过视频通话，眼含热泪地对老陈表达感谢。如果没有您的及时救援，我真不敢想象会发生什么。但是老陈听到这些感谢时，只是淡淡的点点头，然后看了看天空说，现在不是庆祝的时候，山上还有3个人等着我们，而且天气似乎更恶化了，我必须立刻返回。救护站的医生和其他救援人员都劝阻老陈，你们已经连续工作了6个小时，体力消耗极大，现在天气更加恶劣，再上山实在太危险了，要不等明天天气好一点再去。老陈坚决地摇摇头，不行，山上的3个人现在肯定更加恐惧和焦虑，而且随着时间推移，他们的体力和意志力都在下降，现在不去，可能就真的来不及了。
我看着老陈疲惫但依然坚定的神情，心中的敬佩之情达到了顶点。这就是我们台湾救援人员的精神，不抛弃，不放弃，哪怕面临再大的困难和危险，也绝不会丢下任何一个需要帮助的人。就这样，老陈简单补充了一些热量和水分后，又一次踏上了救援的征途。这一次，只有我和另外一名经验丰富的助手跟他一起上山，因为人员太多，反而会增加行动的复杂性和危险性。第二次上山比第一次更加困难重重，不仅因为我们的体力已经消耗了很多，更因为暴风雪非但没有减弱，反而更加猛烈了，气温继续下降到零下18度，风速更是达到了每小时120公里以上，简直像是大自然在发怒一样。更可怕的是，我们第一次下山时踩出的足迹已经被新雪完全覆盖，必须重新探索路径。在这种极端恶劣的天气条件下，每一步都可能是生与死的考验。但是老陈依然表现得像个钢铁战士一样，他重新检查所有装备，重新规划最优路线，然后带着我们再次冲进了那个白色的地狱。他的每一个动作都透露着专业和冷静，仿佛这种极端环境对他来说已经是家常便饭。老陈，说实话，您真的不怕吗？我在对讲机里忍不住问道。老陈的声音通过电波传来，依然那么平静。怕是肯定的，我也是人，也有恐惧，但是山上有同胞在等着我们，这种责任感比恐惧更强烈。而且我对这片山域太熟悉了，只要小心谨慎，危险是可以控制的。他的话给了我们巨大的鼓舞。是啊，正是因为有这样的责任心和专业精神，老陈才能在20多年的救援生涯中创造出无数奇迹。当我们再次到达被困地点时，剩下的3名纽西兰队员的情况比我们预想的更加糟糕。长时间的低温、恐惧和绝望让他们的精神状态极度不稳定。有一个年轻队员甚至出现了轻微的幻觉症状，不停地喃喃自语，说看到了已经去世的亲人在向他招手。太好了，您真的回来了，我们以为再也见不到您了。看到老陈的身影，他们激动得几乎要哭出来，那种劫后余生的喜悦完全写在脸上。老陈立刻投入到新一轮的救援工作中，这一次他采用了一种更加复杂但更加安全的撤退方案。他仔细分析了现场的地形条件和天气变化趋势，然后设计了一套多重保护的救援系统。首先，他利用现场的岩石和树木作为天然固定点，设置了一个复合滑轮系统。这个系统不仅可以让被救人员更平稳地下降，还有多重备份保护，即使某一个环节出现问题，也不会造成严重后果。哇，这种复合滑轮系统的设计太精妙了！一个纽西兰队员惊叹不已。我们在救援学院学过类似的理论，但从来没见过这么实用和安全的实际应用。老陈一边精心调试系统，一边耐心解释，这套系统是我结合台湾高山的特殊地形和气候条件，经过多年实战经验总结出来的。台湾的山地环境复杂多变，既有坚硬的岩石，也有松软的土层，还经常面临突发的恶劣天气，所以救援系统必须适应性强，安全系数高。接着，老陈展现出了更加精湛的绳索技艺，他用几根看似普通的登山绳，编织出了一个复杂而精美的绳网结构。这个绳网不仅美观，更重要的是功能性极强，能够在各种角度和方向上提供稳定的支撑。这种绳结编织法我从来没见过。纽西兰的副队长完全被老陈的技巧震撼了，看起来像是艺术品，但实用性这么强。老陈谦逊地笑了，这是我从台湾原住民朋友那里学来的传统技艺。他们的祖先在山中生活了数百年，积累了丰富的山地生存智慧。我把这些传统技艺和现代救援技术结合起来，形成了适合台湾高山环境的独特救援方法。系统设置完毕后，老陈开始进行详细的安全检查和测试。他不仅要确保每个环节都绝对安全，还要考虑到各种可能出现的意外情况。他的检查工作细致入微，每一个细节都不放过。在山地救援中，细节决定生死。老陈一边检查一边说，任何一个小疏忽都可能造成无法挽回的后果，所以每一次行动前，我都会进行全面而详细的安全检查。
就在我们准备开始撤退时，老天爷仿佛要考验我们的意志力一样，又给我们来了一个更大的挑战。一阵特别猛烈的狂风袭来，瞬间把能见度降到了几乎为零。更可怕的是，我们刚刚设置好的救援系统周围的积雪开始大量滑动，整个固定点面临松动的危险。所有人立刻转移到安全位置。快！老陈大声命令道，声音中透露出前所未有的紧迫感。就在这千钧一发的危急时刻，老陈展现出了真正的英雄本色。面对随时可能崩塌的雪层和摇摇欲坠的固定系统，他没有选择逃避，而是毅然冲向了最危险的位置。老陈，太危险了，快回来！我们在安全位置上焦急地呐喊着。但老陈已经顾不了那么多了，他凭借着多年积累的丰富经验和过人的胆识，在这种极端危险的情况下开始紧急加固救援系统。只见他动作敏捷地调整固定点位置，重新分配受力结构，用最短的时间完成了系统的紧急维护工作。更让人敬佩的是，在整个过程中，老陈始终保持着冷静和专业，即使面临生命危险，他的每一个动作依然精准无误，每一个判断依然准确无比。这就是真正的专业救援人员应有的素质。搞定了，系统现在更加稳定了。经过10几分钟的紧张抢修，老陈终于完成了加固工作，大家可以放心了，我们继续撤退。看着老陈在极端危险中展现出的英勇和专业，纽西兰的队员们完全被震撼了，他们眼中不再有任何质疑，只有深深的敬佩和感激。您简直就是超人，在这种情况下还能保持如此冷静和专业。一个纽西兰队员激动地说道。老陈擦了擦脸上的血水，这不是什么超人能力，这是每一个专业救援人员都应该具备的基本素质。在山地救援中，冷静比什么都重要，恐慌只会让情况变得更糟。接下来的撤退过程虽然依然充满挑战，但在老陈的精心指挥下，一切都进行得井然有序。他不仅要关注每个被救人员的安全，还要时刻注意天气和地形的变化，确保整个撤退计划的顺利执行。经过又一个5小时的艰苦跋涉，我们终于把所有被困人员都安全送下了山。当最后一个纽西兰队员被送上救护车时，已经是第2天的凌晨了。老陈整整进行了16个小时不间断的高强度救援工作，但是更让人感动的事情还在后面。当纽西兰队员们在医院里接受治疗时，他们做的第一件事就是打听老陈的联系方式，想要当面表达他们的感激之情。几天后，康复中的纽西兰队长和全体队员一起来到了救援中心，他们不仅带来了感谢信，还带来了一张面额巨大的支票。这是我们政府和救援组织共同准备的救援酬劳。队长双手递上支票，诚恳地说道，虽然再多的钱也无法表达我们的感激之情，但这是我们的一点心意，请您一定要收下。我看了一眼支票上的数字，天哪，那可是足够一个普通家庭生活10年的巨款，这在任何国家都是一笔令人眼红的巨额收入。但是接下来发生的事情让所有在场的人都彻底震撼了。老陈看了看支票上的数字，然后毫不犹豫地摇摇头，将支票轻轻推了回去。谢谢你们的好意，但是这笔钱我不能收。老陈的语气平静而坚定，救人是我们应该做的事情，不需要任何报酬。现场瞬间安静下来，所有人都被老陈的话语震撼了。在这个物质至上的时代，面对如此巨额的酬劳居然能够毫不动心，这需要多么高尚的品格啊！可是您冒着生命危险，连续16小时不眠不休地救了我们，这笔酬劳您绝对应得的。副队长也在一旁劝说，而且这不仅是酬劳，更是我们对您专业精神和人格品质的敬意。老陈淡淡地笑了，各位朋友，在山面前，不管是台湾人还是纽西兰人，我们都是渺小的。今天我救了你们，也许明天你们会救其他人，这就是山岳救援的精神传承。钱的事情就不要再提了，大家都平安就是最好的回报。这一刻，所有在场的纽西兰队员都被深深感动了。他们万万没想到，这位曾经被他们轻视和嘲笑的台湾向导，不仅拥有世界一流的救援技术，更有着如此高尚无私的品格。队长眼含热泪，深深地向老陈鞠了一躬，
我为之前的无知和傲慢向您郑重道歉。您让我们见识到了什么是真正的专业精神，什么是真正的人道主义。您不仅救了我们的生命，更教会了我们做人的道理。其他队员也纷纷起立，向老陈表达他们最诚挚的敬意和感谢。您的救援技术让我们大开眼界，您的品格更让我们终生敬佩。我们会把这次经历告诉所有的同事朋友，让更多人知道台湾有这样优秀的救援专家。您是我们见过的最专业、最无私的救援人员。面对这些赞美和感谢，老陈依然保持着他一贯的谦逊态度。大家过奖了。救援技术可以学习，装备可以更新，但是对生命的尊重和对同胞的关爱是无价的。我希望通过这次的经历，我们都能成为更好的救援人员，用我们的专业技能守护更多生命的安全。这个感人的场面很快就被媒体报道出去了。台湾高山向导36小时生死营救，拒收100万酬劳感动国际救援界。这样的标题瞬间在各大新闻媒体上刷屏，引起了全球范围内的广泛关注和热烈讨论。国际山岳救援组织的总部在得知这个消息后，立即派遣了一个由顶级专家组成的考察团队来台湾，专门研究和学习老陈的救援技术和经验。我们对台湾的高山救援技术非常感兴趣。考察团团长在记者会上激动地表示，从这次救援行动中，我们看到了许多值得学习和推广的先进理念和使用技术。我们希望能够与台湾的救援专家建立长期的合作关系，共同推动世界山岳救援事业的发展。更让人意外的是，这次救援行动还引起了联合国相关机构的高度关注。联合国人道主义事务协调办公室专门发来贺信，赞扬老陈展现出的专业精神和人道主义品格，并邀请他参加即将在日内瓦举行的国际救援技术研讨会。面对这些国际荣誉和邀请，老陈依然保持着他一贯的低调和谦逊。这些荣誉太重了，我承受不起。我只是做了一个救援人员应该做的事情。如果这次经历能够促进国际救援技术的交流和发展，那我就很满足了。但是国际救援界可不这么想。在随后几个月里，来自世界各国的救援专家络绎不绝地来到台湾，专门学习老陈的救援技术和理念。他们惊讶地发现，台湾的高山救援技术不仅实用性强，而且有着深厚的文化底蕴和人文关怀。台湾的救援技术融合了现代科技和传统智慧，更重要的是融入了对生命的敬畏和对同胞的关爱。一位来自阿尔卑斯救援队的专家这样评价：这不仅仅是技术的创新，更是救援理念的升华。